不会睡着了吧？哦，刚刚不是天还亮着吗？怎么天就黑了？你是做梦了吗？我刚才梦到我们在海边，可是一睁开眼睛什么都没了。人只有在睡着的时候才会做梦，梦醒了也就什么都没了。你不是不用睡觉的吗？怎么会做梦？啊，你看我出来这么久了，也越来越像个人了。要不我们先找个地方过夜吧，睡醒了再说。好，走。下个月就是雨季了，说不定到那个时候。下个月太久了，你等我一下，我现在就可以让你看到彩虹了。看这个。